同学们大家好，咱们这节课讲一下动力配电箱系统图的绘制这个也是咱们电气里边比较核心的内容，希望大家能把耳朵竖起来，好好听好好听。然后咱们把动力平面图教给大家大概的怎么去绘制教给大家了。但是咱们你像这个从配电箱到咱们桥架的这个导线的回路，对吧？我是什么回路目标我还没有教给大家那是因为咱们这个配电箱系统图咱们还没有学，只有把这个学了以后，咱们才能教给大家怎么去标回路编号，对吧？那么咱们现在给大家讲一下怎么去画这个竖向，怎么去画这个动力配电平面图。咱们先拿一层的这个箱子，咱们先去举例子。这个 AP-EF 这个就是说咱们一层的给空调用的配电箱，然后咱们先看一下这个配电箱长啥样。我给大家找了一个模板就是这个可能每个设计院都不太一样，反正大同小异都是这几个参数，咱们从左往右看，这个是咱们的进线，对吧？进线。那么进线我怎么去查呢？咱们上节课不是讲了那个竖向配电系统图那个回路编号的绘制吗？然后咱们去看咱们竖向配电系统图，这个一层的这个是 2AN2-3 对吧？2-3，那么我就把这个2-3标在下边，然后我的导线型号是多少？是3×50加2×25，然后我写在下边，这就行了，就让读图人一看就知道我这个导线电源在哪来的，电源的型号是什么我都一看就非常明了，都非常清晰。然后进来以后，这是一个虚线框，这虚线框的意思就是说是我这个配电箱里边的东西都在我的虚线框里边然后首先映入眼帘的是一个电流表，对吧？电流表。然后其次是一个速克断路器，然后就是一个电气火的监控这是一个速壳施耐德的 NSX 断路器，一会儿咱们去教给大家怎么去选这个断路器。然后这个是我的电气火的监控我通过一个安科瑞的一个模块，通过模块，然后再通过我的总线，这个是咱们的总线的型号是 NH， 就耐火的 RVS 2×1.5 SC 20 cc 顶峰辐射传20的管2×1.5的，对吧？然后指消防控制室电气火灾，也就是在咱们这个屋里的那个电气火灾监控主机上要接到咱们的主机上，对吧？然后如果你这块如果漏电了，然后我可以通过我这个电气火灾监控传递到我的消防控制室不至于如果你漏电漏的太大了，然后容易引起火灾，对吧？然后再往右看，这是什么呀？这是咱们的一个母线，一个大母排就是大铜片大铜片的上边有好多眼，每一个眼出一个回路，后边这都是咱们的回路一个空调对应一个回路。然后咱们的回路前面都有保护开关，咱们空调都是带漏电的，因为它是落地的你的人可以手触摸到咱们这个空调，对吧？然后咱们前面的开关这个选的时候要根据咱们后边空调的这个容量这个计算电流，然后咱们去选。那么怎么去选呢？给大家演示一下咱们天正里边有一个这个计算有一个截面查询这里边，然后你可以输入设备容量是 4.25， 然后吸用系数就一个空调咱们选1，然后功率因数咱们选 0.8， 计算3项是8这么一个电流。那么咱们的电流其实是挺小的挺小的然后你选开关的时候，按说你那个按说你这个就是开关你的开关应该选的是10安的，对吧？10安的但是咱们一般情况下像那个末端箱子除了照明对吧？非常小的照明，咱们一般咱们都是选16安最小的选16。
所以说咱们这个末端选了一个16安的开关，就是 IDPN IDPN 是一个就是专门为漏电而存在的这么一个开关这么一个开关。然后它的那个参数是什么呀？是那个C16，就是16的是整定值，对吧？整定值 2P 就是2级2级。然后它的漏电电流限值是30毫安，如果你达到30毫安，我让你在 0.1 秒之内去跳闸，就这个意思。然后后边跟着我的导线我可以用 BV 线，对吧 ？BV 5×4，因为咱们这空调有的空调离电箱太远，供电半径超过了50米，所以我用4平方的4平方的也那个4平方的用起来也那个也安全，对吧？用5×4 5×4，然后 BV 线对吧？硬线，然后穿25的管，桥架辐射、墙辐射、地面辐射，是这个意思。WC、FC、CT 这个弄明白它是什么意思。然后我的回路编号我第一个回路是 WP1， 第二个回路 WP2， 第三个回路 WP3 依次到 WP24， 对吧？总共是24个回路。三相空调这个不用动4.25千瓦这个是咱们的容量。然后大家把下边这可以都删了删了，然后咱们再自个儿画，对吧？把这个复制24份就可以了但是记着变这个回路编号。然后中间如果你不想画了，你比如说你这复制4个回路，然后再来个省略号，下边再复制4个回路，然后最后一个回路写上是 WP24 就可以了，不用都画出来都画出来太多了。但是到最后的时候，你要留几个备用备用，然后备用的值是几个，留几个回路，是根据咱们之前说过的那个是咱们配电回路的1/4，大概是1/4。然后总的咱们是23个、24个，如果就算24个，那么应该是1/4应该是6个，备用6个，对吧？当然咱们这个备用了3个也可以，6个也可以，没有具体的规定，就是说一个参考值你留6个，然后没有人说你多，你留3个也没有人说你少，看你使用的用途和目的。然后这些开关基本上都给换了，这开关我也不知道谁家的，你都换成施耐德的都换成施耐德的就可以了。然后再往下看，这是有一个那个模块，联动模块，对吧？联动模块，然后这个你看是输入输出模块切费用的，然后连到消防联动控制线、自总线、信号线电源线。那么这个是干啥用的呢？因为咱们后期如果讲那个火灾自动报警的时候，我要讲那个联动控制，对吧？联动控制的其中有一点是说的是什么呀？说的是当我火灾发生的时候，然后我需要联动的关掉也就是切掉我非消防电源。你像咱们这个空调它明显不属于非消防电源，着火了你空调你断了，你能死吗？也死不了，对吧？空调少吹一会儿也热不死。然后我就把它切了，然后切的时候我就通过消防控制室，然后再通过我的总线作用到我这个模块上，把这个模块作用到我这个开关上，然后就让它跳了，就让它跳闸了，就是这个意思。然后再看咱们这复合计算箱子的复合计算要有，把这个复合计算做出来以后，咱们的配电总开关进线总开关这个整定值咱们也就可以做了可以选了。咱们总共是23台23台空调，4.25千瓦，然后算完了大概是100千瓦，对吧？就多了100千瓦。然后需要系数刚才之前查过上节课吧，应该是 0.5， 功率数 0.8， 计算94.96， 那么就是95，对吧？95，然后95你再算这个整定值的时候，总进线开关整定值的时候，你要用95乘一个1.1可靠系数，对吧？就是104。那么104这个我们应该整定开关应该选多少呢？之前给大家看过咱们那个表那个配合表，然后104左右的离它最靠近的两个开关整定值，一个是100，一个是120，对吧？120，那我应该是选100呢还是选120呢？明显是选100，对吧？
因为我离的100近啊，我才差4安，我选那么大的，那不到时候调不了答，不又有问题了，对吧？所以我选的100安，100安，哎，我这个端路器啊，我的型号选什么？咱们看 NSX 施耐德的这款端路器，它的壳架电流，也就是我这个端路器的最大电流，我有这么几档啊，第一档是100安的，第二档是160的，第三档是250的啊，第四档是400的，第五档是630的啊，630的，大概是有这么几个档位啊，其中啊160安的这种档位的壳架电流是160安的这种，它可以调节成任意的开关整定值。比如说我这是整定是100安，对吧？可以整定吗？可以。80安可不可以？可以。90安可不可以？也可以啊，50安也可以，甚至是55安都能调成，对吧？所以这个就是最大的是160以下的它都可以调节啊，就是做到这么精确，它有个按钮能拧，对吧？这是非常好的。但是你160你不能调成170，160也调不成，对吧？所以说我得选一个160安壳架的当然也有那100安壳架，但是100安壳架有点太线了。假如真的我100安不行，我也想往上调，只能换开关，那多不好呀，对吧？所以我选了160的，就是 NSX 160啊，3P 对吧？3P，然后是100安啊，100安，你过了100安就跳啊，大概就是这么一个原理啊，大概是这么一个原理。然后咱们再看2层这个箱子，它其实是跟1层是一样的啊，都是商业，对吧？都是商业，都是一样的。然后咱们不看了。然后咱们再看这个3到6层，3到6层我这个配电箱，我这配电箱是给这个办公室的这个插座空调，就是咱们的就是柜式空调啊，但是留个插座啊，我给起了名字叫插座空调，其实那个这种叫法不太准哈。但是咱们这种空调它是单向的2000瓦，单向2000瓦。为了咱们计量方便，咱们也把这个空调单独用一个柜子去计量去供电，就是这个啊，也要加电表，柜子的结构会系统图和咱们上次讲那个刚才讲的那个是一样的，咱们就不做过多的那个讲解了。然后咱们主要是看这个末端回路这块怎么去绘制咱们说的是单向的空调插座2000瓦，对吧？然后我需要在每一个放空调的地方做一个插座，这都放上插座。然后它的电源都是来自咱们桥架，连上，对吧？连上咱们桥架包括这个也是连上咱们的桥架。然后咱们算一下这个箱子对吧？是需要多大基线开关，那么这个箱子系统图其实咱们就完成了。这个总的空调的个数应该是也是在20多个吧，20多个这个样子，我看20多个样子。然后咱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我一个回路应该带几个插座咱们这个是2000瓦的，2000瓦如果我一个回路带两个插座，那之前咱们说了，因为在这块它的供电半径超过50米，所以我这个空调的用电，我的电缆我都是4平方的。那么4平方的够不够呢？够不够带2呢？完全也没问题，也能带2插座。别管你就算是4平，就是两个是4000瓦，对吧？有5000瓦4平方的线也能带但是咱们需要算一下，就是如果要是4平方，然后吸用系数取1，那功率因数取 0.8， 那电流是多少呢？那是单向的是22。一般咱们那个末端像照明插座这块，我的开关整定率一般是16或者20，25的都比较少所以说咱们插座这块咱们给它整定到还是整定到16，咱们带一个带一个我肯定没问题，对吧？我2000瓦，我一个我就是11，然后肯定没问题，16安，然后配4平方的线，那一点问题，线绝对没问题，开关也没问题，那比较安全，对吧？然后咱们看咱们这个系统图，然后总基线你要写上它是回路编号以及咱们导线的型号，还有咱们这个就是这个电表这是那个总基线断路器，这是那个我的监控。然后后边这块需要注意一下，
然后这个 L1、L2、L3 这是啥啊？这是咱们那个相序，对吧？相序咱们火线分3项啊，就是 L1、L2、L3， 当然有的设计院用的是 A、B、C 3项啊，都可以，都一样啊，都一样。大家在做设计的时候要注意这个配电啊要平衡，3项要平衡，就是说你 L2、L3 对吧？要均匀的去排布，你不能说我这个箱子所有的导线都来自 L1 项，那 L1 项就会过载，导致 L2、L3 没有，对吧？空载，那就3项极不平衡，有产生那个中性点，会有漂移，会有电流，对吧？这是非常不经济的一种做法啊。最好做法就是 L1、L2、L3 轮着来，对吧？一个向上接一次，一个向上接一次，这就行了。后边是咱们前面说过 ITPN 漏电开关。然后后边跟的这个导线也是4平方的，但是要记住，我用的是3芯的3×4 SC20，对吧？3×4 SC20 WCFC， 就是先走桥架，再走墙面再走地面，到达我的末端插座，然后第一个回路 WP1 空调插座 2.0 千瓦。然后大家下边需要做的就是说把这个都给删掉，都给干掉，然后把这个复制有几个空调复制1份，咱们是28个吧，那就复制28份，完中间也可以省略号，前面写弄了3个意思WP1、P2、P3， 然后后边写上再来3个，最后一个是 WP28， 至于中间的回路全部省略全部省略。然后咱们这个因为是空调复合，所以说它也有一个切飞的切飞模块放在这儿，然后下一步咱们要选这个进线开关这块应该选多少，咱们要把空调咱给加一下经纬查询，咱们一层大概是有个50千瓦50千瓦，驱动系数咱们是20多台，大概也是 0.5， 是那个3项的，对吧？功率因数 0.8， 然后是50的话说，那你这个总进线开关你把这个容量写在下边，那计算电流是47这个它这个不准47。那么47的话说，我这应该是多少呀？上一个是 NSX160 3P-100 安，那我现在就可以选可加电流是100安的这么一个开关，那应该就是 NSX100 100 3P-这个多少呀？47乘以 1.1， 那就是51，对吧？51，那你可以选NSX100 3P-50 安，对吧？选50安的这么一个开关就可以了，然后放在这里。然后这个配电系统图这块说完了，咱们怎么说咱们之前老说系统和平面相对应，那么怎么去对应上呢？就是看咱们末端插座这块，咱们这不是放插座了吗？放插座了，然后让大家把这个线和我的桥架都给连上第一次讲课的时候是让大家直接把这个桥架上线和我这个空调放在一块连在一块了但是咱们下去以后再做一下工作，就在空调附近放一个插座，然后把线连到插座上然后咱们连线第一个线咱们要标回路编号，我应该怎么标呢？首先你要标一下这个回路是由哪个箱子来的，对吧？咱们都知道我们是由这个箱子来的你知道，但是读图人不知道所以说你要给它标上。我箱子回路编号是3-5咱们就比如说是3 AP-3， 那么咱们这标的时候就是标 AP-3F WP1， 就是我这个箱子的第一个回路那么作为规律就是说这个应该是第二回路，就是 AP-3F冒号 WP2， 那么这个就是 P3 P4 P5 P6 一直到最后，然后再拐过来再到这儿一串标下来那就对了。包括咱们地下一层没有地下一层这块也是这样标，你看我这些空调的回路它的电源都是来自我这个箱子，那么我这个回路标的时候前面肯定有 AP-EF 这么一个字样咱们看一下 AP-EF WP1， 这是第一个回路，然后第二回路第三个回路第四个第五个甚至是第100个都行，对吧？都标上，人家一看我这个回路谁给的电，空调谁给的电
AP 杠 EF 对吧？第一个回路，第三个回路，那么我去查你这个回路编号啊，比如说这个是第三个回路，那我导线用什么样的，开关用什么样的，怎么辐射对吧？我都能找到啊，都能找到啊，所以说这个啊，所以这个也是咱们电器里边比较重要的啊，比较重要的。然后给大家留个作业，就是大家需要把咱们动力平面图需要再深化一下，就是该连线的连线啊，像3到6层该加插座加插座，加完插座继续连线啊，然后需要绘制咱们这个配电箱 AP 杠 EF， 还有咱们这个AP 杠3杠5F 它的一个竖向系统，它的一个配电箱系统图，对吧？然后我配电箱系统图里边，大家要搞明白我的开关怎么选，导线怎么选，总机线断路器怎么选，复合计算怎么做啊？这么几个要点，大家一定要搞明白，把这个竖向系统，把这个配电箱系统图画完了以后，大家需要把这个回路编号标到咱们这个平面上标到平面上包括这个也得标上去，对吧？这个都得标上去还有咱们这个机房层这个电梯机房这个箱子，它的回路编号应该是怎么样的？它的相对位置，它相对于我6层的位置，这个箱子相对于我6层的位置，应该是在，我把柱子作为基点，应该是在这儿，对吧？在这儿。所以说我这个箱子的我这个箱子电源肯定是来自我电井。电井咱们画一下电井，而且它是双回路。电井，然后我把它打成圆角，好看一点，打成圆角，然后把它删了，让线过去，然后我这个有个引上线，然后我这儿要写一行小字。这写个什么呀？就是我就不写了引上至配电箱 APE 杠 DT， 然后下边写上它的回路编号，你是谁对吧？哪两个回路？那么回路编号就在这儿查，就是我这个电梯的这个竖向系统图上这两个1AN3-4 2AN3-4，把两个回路编号写在这儿就行了。然后这个来源来自哪啊？来自咱们电井里边的竖向配电系统图，就是咱们里边的那个咱们说那个竖向桥架竖向配电系统图里边的竖向桥架。竖向桥架咱们在1层的时候，我就是画在这儿了，对吧？也挺小的，因为咱们消防电缆总的就那么几根，所以我就放在了这边，我就放到这边。然后咱们如果要是画细的话说，那肯定是来自这块。如果你画的不细，你直接写来自咱们电井，其实也无所谓，对吧？这记得写上引至配电箱谁，哪几个回路引上去，然后作为回报，作为回应，我的导线来到了这里，然后你在这再写上小字。然后这写上，你画的有点歪了大家画直点，写上由6层电井引来哪个回路，对吧？两个回路，完事了，上边和下边这就接上了这就完成了咱们平面图的绘制这就是大体上咱们这节课的作业比较重要，希望大家重视。好了，咱们这节课就到这里。